第二个，修法苛征囤房税，概念非常的简单，那不是在仇富，也不是要增加国家的税收，要从人民的身上扒皮。修法增加囤房税，就是台湾目前房屋持有的成本真的太低了，低到不像话。你有一栋2000万的房子，跟你有一台2000cc 的车子，持有它每年所要付出的持有成本，竟然房子还比不上车子。你如果是以2000cc 的车，牌照税加燃料税17000，你如果是2000万左右的房子的话，加起来的1万块都不要。当持有成本这么低的时候，最高兴的人是谁？对我们一般的人来讲，自用住宅、自己住的房子，持有成本低这件事情我赞成，因为房子是拿来住的，不是拿来炒的。但是如果不是你自住需求的房子，你又不愿意把房子出去让人家使用，那样子的持有成本就要高，他才会愿意什么？才会愿意把房屋给释出。再下一页，来，再按一下。住宅是家，不是炒作的商品。居住是人权，国家要能够保护。健全的住宅市场需要政府扮演积极的角色，透过不动产税制的改革来打击投机，抑制炒作，让住宅的价格合理平稳，让人民可以负担。讲得太好了，我完全支持这个理念。这个话是谁讲的？现在的行政院院长苏贞昌。他2014年参加漕运，在仁爱路地堡前面睡的那个活动。2014年的漕运，他那个时候是民主进步党的主席，他就讲了这个话。2018年，他选新北市市长的时候又讲了一次。我就简单问一个问题，那请问，针对你所讲，要透过税制的改革来抑制炒作这件事情，请问你做了什么事？跟我讲一件事就好。请问你们做了什么事？讲一件事就好。根本没有。这都不是我捏造出来的。2014年承诺，2018年又来讲一次，到现在成绩单是你。然后我们现在要推动囤房税，财政部部长反对，说这个交给地方政府去决定，中央政府不要介入。我等一下再跟大家报告在地方政府发生什么事情。内政部的次长花敬群也反对。大家有兴趣的时候去看一下2014年花敬群次长，他那时候还没当官，还是一个学者。2014年地堡前面的漕运，他也有去参加。他那个时候怎么跟大家讲？而不动产绝对不应该是台湾经济发展的火车头。不动产如果成为台湾经济发展的火车头，台湾的经济就完了。结果当上内政部次长以后，不动产应该是台湾经济发展的火车头。也太扯了。再下一页。我们现在的房屋税条例有没有囤房税？我老实讲，有囤房税。在台湾，自住房屋的概念其实已经蛮宽松。我们的自住房屋的概念，按照财政部定的标准，是一个人可以有3户，都算自住，用最低的税率1.2%。第4户以上才开始用差别税率。我们现在的房屋税条例，楼地板定在1.5%，天花板定在3.6%。那
事实上，因为我们的税基啊，所谓税基就是用房屋评定价值跟市价差别太大，所以这个税率乘起来的那一个持有的成本，老实讲还是很低哈。尽管是这么低的持有者，1.5到3.6的这个 range， 真的授权给地方政府去定差别税率的，全台湾全国现在只有3个县市：台北市、宜兰县、连江县，只有这3个县市，其他通通都没有，都是用房屋税条例最低的1.5%。它那个跟自有住宅1.2%根本没有什么太大实际的差别，可以有抑制的效果吗？没有什么效果。那你说好，我们的房屋税条例交给各个地方政府，要地方政府说，你们地方政府可以去调啊。新北市2016年新北市议会3读通过，第4户以上非自用住宅房屋税率从1.5调到2.4，有进步了。总算有进步，1.5调到2.4。结果呢？2017年收一次，2018年以后，这些议员开始说要把它废了。等到他们去年11月24号顺利当选议员连任成功以后，今年2019年1月上任的第一件事情，迫不及待花了16秒的时间把它废了，又退回1.5。那你说啊，这些议员是因为苦民所苦啊，他看到了人民生活的痛苦，所以我们调降房屋税的税率。拜托，什么样子的人会持有4户以上的房？我选议员的时候，建商挺我，让我有那么多广告看板。我当选议员的时候，我当然要回报他们，要废囤房税，16秒就搞定。这个就是地方上面的金权政治。议员跟建商的结合紧密到的程度是什么？在下一页，赵屯雄，应该没有人不认识他。旁边这个知名度可能会没有那么高。新北市议会的议长叫周胜豪，贪污受贿，但是我讲话要公平，还没有判刑确定。那左手边这个呢，一样新北市的议员，7连霸的议员，一样是跟建商那边贪污受贿，也还没有判刑确定。当我在说地方的金权政治的结构是什么，我想大概看了这2个就很清楚。再下一页。正是因为这个样子，有学者李跟旺老师，房屋税的乱象，财政部还要继续摆烂下去吗？他举什么例子？他举的例子就是说，你把这种事情丢给地方政府，那你就干脆宣布你不要做，根本没有在做啊。所以李根旺老师他说什么？中央政府你要扛起你的责任来，直接修房屋税条例。要不要给各个地方县市政府因地制宜？当然应该。但是你累进的时候，那个楼地板要往上拉，不是像现在一直就停留在1.5%。再下一页。那这样子的改革会很激进吗？我知道有些朋友说，台湾的不动产持有成本太低这件事情，我们应该要从税基下手。什么叫税基下手？就是
房屋的评定价值跟实际的市价它差别太多了嘛。那因为房屋的评定价值明显的偏低，所以你乘上那个税率的时候，你会觉得很低。那你应该要把房屋的评定价值跟市价把它拉到一样。但是你要做这件事情哦，行政部门要负责任的开始做这件事情的话，那你就要针对逐笔的房屋区段，它实际上面的价值到底是多少？那个行政部门要下去调查。行政部门有在做吗？没有。以长远的改革方向来讲，我赞成。但是以现在的状况来讲，我也坦白跟大家讲，不可能。为什么不可能？因为你要这样子做的话，你要改革的是100%的人。即使是自用住宅，那个房屋税都会调高。但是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针对第4户以上的，把囤房税给拉高。这些人在全国归户里面占的百分比有多少？大概3%到4%，大概3%到4%。那真正厉害的还是囤10户以上的这些大户。什么样的人会囤10户以上？会受到冲击最大的就是建商。那但是当我们在科这个部分的囤房税的时候，目的是要增加税收吗？我再跟大家强调一次，目的不是要增加税收，不是要从人民身上抢钱。就每次在推这些改革的时候，这些3%到4%的就会说，哇，政府那个不要讲政府，因为政府现在根本没打算做这件事。啊，他们要涨大家的房屋税，结果把他们自己划归成是好像全国的人都跟他们一样，没有，对其他的人一点影响都没有，有影响的就只有这些人。那你说是在惩罚他们吗？不是在惩罚他们。再下一页，再下一页。我们真的想做的是要活化闲置的房屋，改善住屋市场。你只要把你的房子 release 出来，拿来用，出租给别人，刚刚科的那个囤房税就减半。创造什么？创造好的诱因，让你愿意把这个房子给释出来。那这个改革，其实我必须要跟大家讲说，有一些人批评说这个改革太温和。如果你的批评是这个，我可以接受，我完全可以接受。因为我们2011年的时候在谈的是什么？在谈的实价课税是真枪实弹的实价课税。但是我觉得，即使温和，这一步很重要。但是现在这个号称温和的改革，面临了非常大的阻力。那那些阻力从哪里来？阻力就是选举要钱嘛，钱从哪里来？有建商有财团撑的，那才是阻力。所以为什么我们这次活动的时候，把它在实现居住正义前面还加了一段话，叫做打破金权政治。我很担心台湾越来越变成是 $1 1 vote， 而不是 one person one vote。到底是1人1票，还是1块钱1票？但是从刚刚很简单的实价登录2.0公开透明，都遇到了这么大的困难。2011年到2019年历任的2个政府，而这2任政府全部都是完全执政，有行政权也有立法权，做到今天还做不出来，到底是为了谁的利益？
或许他们希望在今年的这个选举当中，把那个讯息弄得很简单，把讯息弄得很简单，就保护台湾。然后另外一个要，对不起，我想不出他要什么政见啊，没有关系啊，大概就是这样子的对立的时候，那他希望所有的选民就淹没在什么？淹没在那个简单的讯息里面。但是我刚刚讲的这些事情，居住正义不仅仅是攸关我们年轻人的未来，跟我们实体经济的发展也密切相关。他们赞成或不赞成，我觉得最起码的，你要负责任、勇敢的站出来，告诉人民，你的立场到底是什么？你2014年、2012年要选举，敢讲；你2014年要选举，敢讲；你2016年要选举，敢讲；你2018年要选举，敢讲。现在2020年了，怎么突然不敢讲？差别在哪里？但是最重要的事情，还是要回到我们自己身上。如果当我们都不在意，我可以跟各位保证，要选票的政治人物更不会在意。从来没有选民来打电话问我关于实价登录2.0的问题，只有选民打电话来问我说：“那你赞不赞成跟对面签和平协议？”你自然而然选战就稀薄化成这个样子。但是真的关系我们每天的生活，我们下一代发展，就是这样子的事情。以前孙文在搞的时候，他很厉害，他3个是民族、民权、民生啊。他为什么把民族放在前面？因为那个要煽动最容易国族的情感，那个讯号很简单的。我们任何的台湾人在外面被欺负，大家一定什么义愤填膺，这也是应该的事情。我们要保护我们自己的人。但是你从每一个人的生活出发的时候，民生、民权、民主，你会发现民生才是最贴近我们每天的生活，我们下一代的生活，整个国家未来的发展。那这个是我们这一次为什么要逆着风站出来举办这个活动的目的。所谓逆着风站出来举办这个活动，我为什么说是逆风？传统的媒体不会去讨论这件事，愿意给我们机会去讲这件事情的媒体，我都很感激他们。到目前为止，电视台有找我们去讲的只有一个公广集团的华视，理由是什么？因为那个利益的共生关系已经结合在一起。这些建商就是这些媒体最大的广告主。但是，因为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我们必须要想办法，用尽一切可能的办法，把声音发出来。即使是听到反对的声音，我觉得都是好的。因为听到反对的声音，不管那个反对的声音是真的反对，基于误会而反对，有其他的理由反对，还是假的反对，那个都没有关系。代表我们开始有认真严肃的面对这个问题，讨论这个问题。虽然我必须要老实讲，这个问题一点也不新。刚刚我已经带大家看过，从2011年的时候，
民进党就已经在痛骂当初的中国国民党马英九政府没有改革的诚意啊，国会都过半了，还选钱骗票。2011年就在讲这件事，现在已经2019年嘞。为什么这么简单的事情这一步骂不出去？